不久前，金凯瑞前不久迎来62岁生日，好友发文分享3人的合照。然而，金凯瑞的最新发型却让网友纷纷崩溃。在照片中，金凯瑞留着一头长发，乍看之下有点像女性，大批网友纷纷表示看不惯。右边像某位女同性恋者，到底是哪位女士在扮演金凯瑞？一眨眼，这位陪伴我们长大的一代美国喜剧天王已年过花甲，就算你不认识他，也一定见过他的表情包。从变相怪杰、神探飞机头到楚门的世界，金凯瑞为世界带来过无数经典作品和欢乐。但这位被评价为好莱坞最成功喜剧巨星的人，却是一位抑郁症患者。他逗笑了观众，始终无法取悦自己。好莱坞喜剧天王的传奇人生。1962年，金凯瑞出生在加拿大纽马克特市。他的父亲是会计师，母亲是家庭主妇。家里日子虽不算富贵，倒也算温馨，但快乐的日子并没有维持多久。金凯瑞12岁那年，父亲丢了工作，最惨的时候，一家人在破旧的露营车上住了8个月。母亲的身体一直不好。金凯瑞为了让母亲能够开心，每天都在镜子面前表演各种搞笑的表情，逗她开心。他曾说，为了能让母亲开心，我会去扮演一只祈祷的螳螂，我还会撞到墙上，让自己滚下楼梯，只要能让她开心一点。他后来那标志性的橡皮脸，就是在这时候练成的。从小，金凯瑞就热爱表演，因此15岁时，有阅读障碍的他索性放弃了学业，开始在当地知名俱乐部表演。他逐渐有了些名气后，觉得家乡的舞台实在太小，于是21岁那年，金凯瑞坐上了飞往好莱坞的飞机。五光十色的好莱坞，一切都是未知数。幸好父亲对他的决定十分支持。来到好莱坞，他很快开始在美国 NBC 的老牌节目 The Tonight Show 中担任喜剧演员。对，就是现在我们熟悉的那个吉米鸡毛秀。在美国喜剧界打开知名度以后，金凯瑞主演了他的第1部电影《一咬定情》，就这样在演艺圈浪荡了几年。26岁的金凯瑞在好莱坞还只是一个边缘演员。90年代初，金凯瑞给自己写了张1000万美元的空头支票，暗下决定3年内一定要将这张支票兑现。终于，在1994年，金凯瑞的运气来了，他主演的《神探飞机头》将他的演艺事业推上了第1个高峰。这部电影成本只有1500万，但上映后收获好评无数。金凯瑞无厘头式的表演，将这部电影完全变成了他的个人秀。到了年中，他一部席卷全球的现象级电影《变相怪杰》横空出世。电影述说的是一个生活呆板的银行办事员史丹利，偶然捡到一个绿色面具，戴上之后，他可以从懦弱的凡夫俗子一跃成为超级英雄，除暴安良，还赢得美人归的故事。他收放自如的面部表情在《变相怪杰》中派上了大用场。他这项天赋甚至为电影省下了庞大的后期制作费用，因为他的面部表情已经够丰富了，无需再动用过多的后期技术。《变相怪杰》在全球获得了巨大的成功，共斩获了51亿美元的票房。他还成为了94年10大卖座片第4名，仅次于《狮子王》《阿甘正传》和《真实的谎言》。拍完此片后，金凯瑞的片酬也从35万美元立马飙升到700万美元。到了年底，一部《阿呆与瓜》再度成为爆款，金凯瑞也成为了好莱坞第1位2000万美元片酬俱乐部的影星。1998年，金凯瑞迎来了他职业生涯的里程碑式作品《楚门的世界》。一如这部电影的名字，楚门生活在一个被人为设计建造出来的荒诞世界。楚门生活的世界里，一切都是虚假的。他从出生开始，父亲、母亲、朋友、妻子都只不过是这场真人秀的演员，而楚门则是永恒的主演。这部超现实主义的电影在金凯瑞细腻的表演下，成为了名垂影史的经典佳作。进入千禧年，金凯瑞的戏剧生涯一如既往的红火。2004年，他和凯特·温斯莱特主演的《暖暖内含光》口碑不俗，这部电影也让大家看到，脱离喜剧的外衣，金凯瑞仍是一个不可多得的好演员。2010年以后，金凯瑞开始逐渐减产，
此后10年间，金凯瑞只出演了5部电影，除了波普先生的企鹅口碑上佳之外，其他几部并没有掀起什么水花。一时之间，有人声称这个喜剧天才似乎已经黔驴技穷了，好像金凯瑞再没办法让观众笑了。2011年，金凯瑞在纽约著名的酒吧 Lynn's Grocery 带着哭腔唱了一首《Creep》，歇斯底里中带着3分戏谑，台下的观众无一不被他感染落泪。《Creep》的歌词也似乎在诉说着金凯瑞自己的故事，一如陈佩斯所说，喜剧的内核是悲剧。这个在镜头前肆意耍宝，不断为大家带来欢乐的金凯瑞，实际上是个抑郁症多年的患者。1999年，他拍摄的影片《月亮上的男人》讲述了美国喜剧演员安迪·考夫曼心酸而又饱受争议的一生。金凯瑞为了演好安迪，不仅是戏里，在生活中也不断地模仿安迪的一切。他会突然在节目中假装发飙，和身边的人起冲突，可能是入戏太深，金凯瑞无法从悲伤的情绪中抽离。他说，直到凌晨3点，我都是清醒的，因为我不知道我会不会在镜头前做出什么疯狂的举动来。片中金凯瑞借着安迪的嘴，说出了那句台词，我不知道什么是好笑。一句话道出了喜剧演员发自内心的孤独。2004年，金凯瑞终于在镜头面前向大众坦诚自己患有严重的抑郁症。他说，在某些时候，你如果没有经历绝望，你就不会那么有趣。我的喜剧天赋来自绝望，这似乎是个魔咒。但凡伟大的喜剧演员，大多活得不快乐。查理·卓别林、憨豆先生、金凯瑞都饱受抑郁症的困扰。虽然事业上的成就震古烁今，但生活似乎没有特别善待他。年少家庭破产，被迫半工半读维持生计。混沌之中，他找到了自己的终生梦想，却唯有父亲支持他。遗憾的是，在《变相怪杰》上映3周后，金凯瑞的父亲就去世了。每每谈起父亲，他都眼含泪光哽咽道：“他真的是个很好的人，他鼓励我坚持演员的道路，只有他相信我。可惜他没有看到我的成功。”在父亲的葬礼，金凯瑞把当时手抄的1000万美元假支票换成了真支票，放进了父亲的灵柩里。除了家庭以外，金凯瑞的感情之路也并不顺遂。金凯瑞一共有过4段恋情，但没一个修成正果。1995年，他与结婚8年的演员梅丽莎离婚，之后他与《阿呆与阿瓜》的女主演劳伦迅速闪婚，但这段婚姻也只维系了1年时间。2012年，金凯瑞与他的化妆师凯瑟琳娜相恋，两人分分合合纠缠了3年。凯瑟琳娜在最后一次分手后轻生身亡，这件事给金凯瑞造成了巨大的打击。他说，他是个很棒、娇贵的爱尔兰花朵，对这块土地太过敏感，爱与被爱都太过闪耀。在凯瑟琳娜的葬礼上，媒体拍到金凯瑞给她抬棺的照片，他一脸憔悴，悲伤全都写在了脸上。在之后的日子里，金凯瑞把自己关在房子里，什么都不干，只是天天画画。正如伟大的查理·卓别林说的，喜剧演员就是把智慧和快乐送给别人，留一颗孤独的心，独自面对黑暗。在纽约的家中，金凯瑞废寝忘食地作画，跪着、趴着，他和画布融为一体，肆意地挥洒着颜料。他说，通过我的作品的色彩，你能看出我的情绪。画画没有教会我什么，只是把我从过去、未来、焦虑和懊悔中解救出来。好在，金凯瑞破碎的心在艺术创作的过程中逐渐被治愈。沉寂2年以后，金凯瑞带着作品《开玩笑》重返荧幕。当他出现在吉米秀现场时，观众的掌声和欢呼声久久不能平息。这位喜剧天王就这样凝望着观众，最后他说，想看看观众什么时候鼓掌累了，再尴尬地坐下。结果，观众的掌声更加热烈了。人们等这位喜剧巨星的回归，等太久了。从面具下的怪杰到楚门世界中的楚门，金凯瑞扮演过很多的角色。他说，我所扮演的那些所有的人物，包括金凯瑞，他们都是扮演角色，只是金凯瑞是一个不那么有意为之的角色。我努力地让金凯瑞这个角色更加符合大众的期待，但到头来，
这个以取悦他人来获得自我认同的表演天才发现，真正的金凯瑞已经不见了。一如楚门一样，他逗笑了全世界，却无法让自己开心。洗尽铅华后，他终于放弃了表演金凯瑞，找到了那个本来的自己。希望这位逗笑过无数观众的喜剧天才，也能真正的把自己逗笑几次，最好今后的人生能永远逗笑自己。